警发生时，浓烟会短时间内布满火警现场，甚至经由通风系统四处蔓延，危及整栋建筑物。因此，可靠稳定的通风空调控制系统极其重要。它能够在火警发生时，即时关闭相应通风及冷气设备，防止烟雾蔓延。跟住嚟，我哋工程师会为我哋讲解风管烟雾侦测器，以及智能通风空调控制系统同埋智能可寻址式系统嘅应用。通风空调控制系统透过唔同类型嘅火警侦测器监察建筑物内嘅环境，例如风管烟雾侦测器实时监察通风管道内嘅空气微粒浓度，一旦烟雾微粒嘅浓度超过可容许嘅范围，就会触发控制系统，并自动关闭通风同埋冷气设备。但系风管烟雾侦测器容易受到尘埃雾气嘅影响，一旦发生不明或者故障，就会无故关闭通风同埋冷气设备，影响建筑物嘅正常运作，造成不必要嘅滋扰。而且风管烟雾侦测器分布喺唔同嘅通风管道内，往往藏于假天花嘅高位，环境昏暗，维修人员需要花大量嘅人手同埋时间，逐一排查同埋维修之后，才能够恢复系统。有见及此，机电工程署采用智能通风空调控制系统，它能够透过中央控制面板收集风管烟雾侦测器的实时数据，以便统一监察和控制。管理人员能够透过中央控制面板迅速判定情况究竟是真实火灾定是不明，从而作出应对。而且维修人员能够在中央控制面板上面迅速确认故障位置，并且通知前线人员赶到现场进行维修，大大节省人手和时间。不单止这样，在日常的保养上面，检测人员能够通过数据控制面板监察风管烟雾侦测器的积尘情况，提早进行预防性维护，以减少不明的发生。为了减低因为通风空调控制系统不明或故障对医院运作上所造成的影响，机电工程署卫生工程部新界东分部的工程师 Ada 就同客户协商，将大埔医院现有的通风空调控制系统升级为智能可寻址式系统，藉此提升系统的稳定性及缩短日后系统故障复修的时间。与客户协商的时候，我们特意制造了一个小型样板工具箱，向客户演示和讲解新系统在各种情景下对通风及冷气设备和整体医院运作上面的好处，例如在日常保养维修、电力故障、风管烟雾侦测器故障等情况下的种种优胜之处。系统更新后，大大减低了现场维修人员在紧急维修时候的工作压力。以往维修人员需要对整个系统作出全面检查，才可以锁定并隔离故障源头，以重新启动受影响的通风及冷气设备。系统升级后，维修人员可以在智能通风空调控制系统中央控制面板上清晰快捷确认故障的位置，立即隔离及重置系统。此外，通风空调控制系统的故障及火警记录、关闭的方法，以及所有通风及冷气设备的通风空调控制的联控关系，都会妥善地储存在智能系统里面，方便日后维修人员的检查工作，亦有助其他工程人员将来在大楼内加装及改建其他通风及冷气设备。